姐妹们，经过1夜的冷冻，粉丝终于拉回来了。趁着今天天气好，都把它晒一晒。在晒之前，必须要用水泡一下，要不然全部都粘到一起去。然后你留一双红来着？没有吧？今年的粉丝漂亮，比去年细，比去年还白。漂的次数多。先把水放上泡。哦，好。稍微泡一下水就能晾晒了，也不用泡时间太长。这里还有吧？泡不下。有，里面还有纸袋子嘞。晒一会更好，都泡开了。看散散的，再把它晒干，就大功告成了。还是外面阳光好，很快就能晒干了。能啊，我这天4磅的。热猪血、豆粉条，再放点萝卜。我就感觉今年的粉丝比去年有劲道。倒起来就知道。因为今年晒衣粉晒得干，所以就有嚼劲。就是。怪，那皮硬是怪不动。弹劲十足。今年这个粉丝好漂亮。我感觉也是。吃些辣的还辣多呢。咱们应该检查的。需要检，下回要检。过年杀猪菜，有的也这样烧，放进个碗里面，下饭的很。就是，好吃。这一不咸的，能当饭吃。不行。那多会弄菜，晚上饿了。忙了一上午，肯定是累了，你多吃一点。把我瓜丁放过去。